这个是华茜草树哈，也是有刺的，哦，有刺的哈。哎，茜草科植物，哎，茜草科植物为什么没有唾液哈？好，为什么没有唾液哈？因为它的唾液呢掉了，好，就是它的唾液哈，在上面这个哈都掉了，所以有留下痕迹哈。哎，在这里还有一点，哎，大家可以传一下，这也是茜草科的哈，对生有唾液，但比较上面有一点唾液，下面都唾液掉了，所以它就变一节一节的。好，但这个应该很好认吧哈，它的大家看一下。这样变十字形，这样来看是十字形，有没有？好，所以这个就这样子的那个，就是它的对生是怎样？一开始是横的，然后又变纵的，横的纵的，横的纵的，横的纵的，就变十字形。好，叫华茜草树哈，中华的华，然后茜草树这样子哈。华茜草树我们大肚山也有，它其实是代表那种比较干燥森林的林下的植物哈，干燥森林的林下。是的，是有很多。不是，这是单叶，单叶对生嘿。你想要当斗篷是吗？可是今天下面哦，很刺哦。请问它的对是指小那个这边对，不是对这个？这个都算嘿，都算对生嘿。这么对，都对，这里对，那里也对，就是对对对对对湖，对对碰，小心呢，小心呢，有刺哦，好，可以了哈。蔡老师愿意放我们走了吗？